今天来到屏东，然后我许久不见的大学同学见面，他现在非常应该做一件事情，这是我们的好朋友健志。健志你在干嘛？我现在正在很专业的磨芝麻，你看。为什么要磨芝麻？而且磨得很像花生呢、欸。我跟你讲，我不吃花生哦、喔。而且我们今天还有一个人迟到。穿夹克那个吗？对对对，戴着口罩，蓝色。我觉得有点像哎、欸。他的走路的感觉，就是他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。嘚嘚嘚嘚嘚嘚嘚。走秀。是他吗？走秀。你自己讲，为什么迟那么久？一个小时多哎、欸。因为 ，OK， 嗨、欸，来，我睡过头，我睡过头。啊，没有，我想说，哦，就一点嘛，对不对？我想说就调大概十二点多的闹钟就好了。啊，闹钟响了之后，想想不对啊。这天气好像还蛮正式的，还适合睡。哎，那我就躺一下，躺一下之后他就打过来，打过来之后我发现已经醒了。吃饱了，吃饱，吃不好啦。吃饱了，去哪？就走走。好，走了。去玩，去玩。走，真的，今天是第一次来屏东，怎么样？屏东哦，嗯，屏东有什么介绍？一样特产。哎，好。第一个是不用戴安全帽。不过仅限乡下地方啊，好好，在市区还是会被抓的哦。第二个，第二个就是红绿灯是参考用啊，不是，不是，你到底在讲什么啦？对啊，乡下地方还是乡下地方。嗯，那第三个就是讲重点好吗？重点就是哎。流氓真的也是，你看像他就是，看你要喷口水，喷在我口脖上，你看。我刚刚有在想说，如果你来的话，屏东我们能够带你去哪里？去哪里？不要带我去黑道柠檬吧？不是不是，你们刚吃饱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那过一下就可以吃点心了。那你准备要让我们去吃什么点心啊？说我们要去圆环吃小凉冰。哦哟，小凉冰，听过吧？我哎，第一个听。哎，红绿灯真的不是参考用的。其实屏东车站也是最近这几年才整个整修，整修是不是？对啊，我就觉得好像还蛮新的。嗯，我的宗旨意思就是随手可得的东西。像你看这些摩托车啊，这些脚踏车啊，其实你可以直接就骑走了。那是外劳会做的吧？叫我做这种事情啊？真的可以骑走，他你就当做是借，真的吗？他只是还的地方可能是警察局。所以下一站是潮州，潮州是。你有这个吗？因为去年台湾的灯会是一年一度。哎、欸，我看到你说了你们的特产了。什么特产？没戴安全帽。Agree, there's no one here but you and me. God help any fool who comes around. And you, with your car. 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潮州镇。对，这是潮州镇。哎、欸，我们现在去哪里？不是要吃烧冷冰吗？这就是潮州的烧冷冰。里面是热的哦，来吃热的，要吃到的。怎么吃啊？不要搅拌，从旁边油下捞起来。然后吃之前还要喊话。小润边它重点就是很像我们平常爱吃的串片，可是它底部的料是热的，所以它才叫小润边。嗯屁哦，汤圆真的很 Q。
OK， 我们来到了。你要这是哪里啊？屏东公园。屏东公园，我们来到屏东公园，来到了这个对葡萄森林。这样一整天，像屏东虽然玩的点不是很多，那你有什么感想？没有来过屏东的，其实跟我想象有点不一样。因为我原本以为屏东还蛮乡下的，就很落后这样子。嗯，但我第一眼踏到屏东车站，我就觉得哎呦，还蛮漂亮的。你外面就一个大的喷水池。对的，对。我想说，哎呦，很酷。其实你来的点是蛮刚好的，因为屏东车站算去年的时候才整个完整弄好。我觉得像是可以来玩一天那一种夜景。说真的，真的住在哪里啊？住在哪里哦？麦当劳也是可以啊，没有可以的。帮我们下次拍一个单元叫一日流浪汉。下次如果你可以用唱歌的方式，我们可以在公园放一个箱子，这边给大家放个零钱。很好笑吗？很好笑吗？好了，反正总而言之呢，我们今天大致上屏东一日游大概是这样。虽然很多没逛到，不过我们下次再带大家去探讨一些不一样的好玩的秘境。那今天内裤小的 vlog。就到这边，好 ，OK。我是内裤侠，建智，玉成 ，OK。下次见，拜拜，拜。